Hello， 大家好，我是 Ivy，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我想说的是和新冠疫苗有关的话题。为什么会出现这个话题？还是要谈到这个礼拜英国新冠疫苗的新闻和我老妈的对话开始。就在这个礼拜一，英国政府宣布他们的新冠疫苗计划将推广到年纪超过70岁以上的老年人，因为从12月份开始，他们的疫苗计划一直是只针对75岁以上的老年人。现在英国75岁以上的老人接种率是非常高的，所以他们政府就决定把年纪下降，而且政府也宣布，在未来的时段，当70岁以上的老年人的疫苗接种率相对较高的时候，他们会把年纪不断的下调。因为看到了这个消息，我就给在中国的父母打个电话，就问我妈妈到底疫苗的这个事情是如何。其实从中国开始向社会人士开放注射疫苗的这个新闻时，我就开始给家里人说，你们一定要到社区注册，能够打上疫苗就尽量打。不记得什么时候，大概是10月11月的时候，我们家里群里传了一张武汉市的疫苗通告，那个是说的是疫苗是只针对65岁以下的人。你知道吗？我妈妈就是这个月1月31号就会变成66岁，所以从那一天开始，我就不断的在跟我妈妈说，你要不要去问一下你如何能够打到疫苗。可是差不多11月份的时候，我们全家就到了海南，又不是户口所在地，人生地不熟，他们就更没把这个事情当做一回事了。我甚至问了一下在武汉的朋友是如何能够打到疫苗，反正过程非常的复杂。我还问了好几次，说你们要不要现在就回武汉，不管有没有机会，至少问一下能不能打到疫苗。我妈妈说花那么多功夫，最后得到的结果基本就是打不到，何必还两边折腾呢？现在我妈妈的生日越来越临近，她马上就要66岁了，就更不是这个范围所包括的。我就觉得很奇怪，因为就是在我所生活的欧洲，大部分国家的疫苗政策都是老人，再就是医疗工作者。我现在可以给大家讲述一下昨天为止的世界疫苗的接种率。目前世界上每100个人当中接受疫苗最高的国家是以色列，第2名的是阿联酋，第3名是巴林，第4名是英国，第5名是美国，第6名是意大利，第7名是德国，第8名是法国，第9名是中国，第10名是俄罗斯。对于以色列、阿联酋、巴林，我的信息并不是那么齐全，但至少所有欧洲的国家目前的接种率这么多的人数，主要都是集中在老年人。目前中国的数据我还不是很清楚，但是唯一我可以确定的是，没有65岁以上的人接受了疫苗。我不知道中国政府为什么会出现这样一个疫苗政策。我们都知道，按照目前的数据来说，新冠对于老年人的致死率是最高的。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老年人是人群中最脆弱的人群，他们的免疫力比较低下，而且还有很多并发症。也正因为如此，我可以想象这些疫苗在这些老年人当中的副作用也会相对来说比较高。前几天不是有挪威的新闻说，有将近25个老年人在注射完辉瑞的疫苗之后去世了。以我在疫苗公司工作了4年的经历，我认为这可能并不是疫苗本身所造成的。你要看这25个人，基本上都是超过80岁以上的老年人，即使他们没有注射疫苗，可能也在未来的10天、20天内，他们也可能死亡。这些人的本身死亡率就非常的高，只不过因为在注射了疫苗之后，统计出来的数据就看起来非常的多。也不得不承认，有一些小的副作用在这些老年人身上可能会表现得非常的明显，让他们的其他的一些病症变得更严重，导致了他们的死亡。但是我觉得从总体的利益来讲，给老年人打疫苗还是对他们的保护率很高。我可以想象中国政府非常的谨慎，他们可能不希望有这样的导向，说是疫苗导致了老年人的死亡，所以对目前的这种疫苗政策是只针对65岁以下的人。但是如果单颗星的疫苗在中国甚至中国以外的地方大规模的接种，甚至在有的国家可能都已经在65岁以上的人群中接种，但中国政府还没有把这个门槛放开，我就会觉得非常的奇怪。其实目前来说，我就已经对这个政策很不满。
当然，这也是有一定自私的原因，因为我的父母都已经是65岁上下左右的人，我当然希望他们能够尽早的接受到疫苗，能够免受新冠病毒的折磨。我也希望就此，中国的卫健委或者是在卫生部门工作的人，能够借助这样一个契机，把传播疫苗的知识更广泛的传播给人民。就是我在疫苗公司工作的时候，我每年回国和我当医生的朋友聊天，我总是很惊讶的发现，连他都没有注射任何的流感疫苗或者是肺炎球疫苗，因为在欧美国家，这些疫苗都是免费而且强制性的要给医务工作者注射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些医务工作者他们是在第一线，他们接触到的病人是最多的。如果他们自己本身就感染了这些病毒，他们再接触其他更脆弱的病人，他们会让那些病人处于非常的危险当中。给医务工作者注射疫苗，不仅是对医护工作者本身的保护，也是对他们治疗病人的保护。但是我很惊讶的是，这样的政策在中国并没有推行，所以我希望中国未来的疫苗政策能够更有效一些。就是在我查找新冠疫苗的接种率的时候，我看到了最新的2020年的流感接种率做出的统计，非常的不出乎我的意料。我看到的那篇文章是只针对65岁以上老年人的接种率，因为在很多国家，流感疫苗必须针对的人群是儿童和65岁以上的老年人。让我很惊讶的是，接种率最高的居然是我们的邻国韩国，65岁以上的接种率竟然高达了85%。在排名前30的国家里，我并没有发现中国的名字，这并不让我好奇。我可能在我以前的视频当中提过，我父母都是得癌症的病人，在任何其他国家，他们都属于高危病人，就是这一类的病人，几乎所有的疫苗他们都是要打的。我每年都跟我妈妈说，你在武汉市问能不能打肺炎球疫苗和流感疫苗，她跑了几家医院或者是社区，有一次在社区有人跟她做了登记，但从来没有人给她回应说要打疫苗。我记得有一次我陪我妈妈看她的感冒，我跟那个医生说，我妈妈曾经做过化疗，甚至做了骨髓移植，她属于高危病人，她需要打肺炎球疫苗。那个医生说，你以为我这里有吗？全武汉市都没有给成年人打的肺炎球疫苗。那些疫苗去了哪呢？我们甚至找了关系，人家说早就打完了，打给谁了呢？我知道中国很大，我也知道中国很难治理，我也了解有些事情必须要循序渐进，但是我希望中国的卫生政策能够越来越好。希望今天的视频对你们有一点小启发。好啦，拜拜。